家好，这是范哥的冰箱第7季。小九，萨瓦迪卡，AK， 耶！蕾蕾，你在轰趴里面会是什么担当？气氛担当，他今天很兴奋，就是嗨的，喇叭担当，什么都能吃。吃货担当，丽颖是什么担当？太可爱了。其实出去玩就最喜欢带这种人。这是耿直 girl， 她不会那么。我会，你能看出来我很。哇哦！哇！哎，这个天台我爱了，太棒了，这我爱了。啊，这个是什么房间呢？娱乐区。我的妈呀！哇！谁第一个投进，谁就是今天的大佬，好不好？好，好 ，boss。